老公啊，天太热了，咱也买个空调吧。热啥热呀？买啥空调啊？家里啥条件你不知道吗？再说空调多贵呀，是不是儿子？爸爸，我跟你讲，过去那个潘金莲要不是因为天太热，她能开窗户吗？天好热呀！我家有空调啊。她不开窗户，她能认识西门庆吗？她要不认识西门庆，那大郎能让她毒死啊？大郎，来吃药。走，买空调去。现在就去啊？我怕去晚了就没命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儿子，最近你的地理课学的怎么样啊？爸爸，你先喝口茶，暖暖胃吧，要不我怕你一会儿胃疼。把茶给我放下。我问你，河水向哪里流？向东流啊。那天上有多少颗星星？天上的星星它没有啊。你给我滚出去，滚！说走咱就走啊。你这孩子是不是有毛病？有呀，全都有啊。你再说一句试试。你信不信我揍你？出手时就出手啊！气死我了！我让你退学。风风火火长久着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同学们，今天是开学第一天。俗话说万事开头难，开了头你就会发现后面更难。说真的呀，遇到困难看开一点。都说爱笑的人运气都不会太差。因为运气差的他笑不出来。我一板凳子拍死你，信不信？你给我坐下。说归说，笑归笑，不能拿学习瞎胡闹。你不努力一下，你都不知道，你真的不行。你都不知道，你真的不行。 Goodbye。你们四个，你们真的以为有钱人很快乐吗？他们的快乐你根本想象不到。你只看到别人在表面上活得风光得意，你却不知道人家在背后也过得风生水起。童话的灰姑娘虽然穷，但是她很漂亮。我一板凳子，只要你们够努力，丑小鸭也能变成白天鹅呀。不是因为她有多努力，而是她的父母都是白天鹅。唉，人生啊，就像一杯水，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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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辈子就完了。我一板凳子拍死你，信不信？